深港海边潮间带孕育丰富水产资源，目前正是白蛤采收旺季，不少妇人一大早就利用退潮时间，顶着烈日下海抓白蛤。几个小时下来，收获量有好几十斤。白蛤当钓时，迄个上好食，佮上肥。系啊，所以大家拢咧钓白蛤，粉蛤即马较少啊。白蛤的肉质比文蛤更加柔嫩，但采收量不多，剥壳白蛤一斤有200元的行情，因此吸引不少时间充裕的妇人捕捞，贴补家用。海水若摕有用倒来啊啦，若迄个掠粉蛤季节就头拢用要逐工来啦，看水流安尼啊，系啊。即马掠的量安怎？量即马白蛤足济咧啊，系啊，粉蛤较少啊，系啊，粉蛤就头个等8月9月遐才搁咧大出来。基本上白蛤啊。目前正是白蛤捕捞旺季，再过几个月就是文蛤的采收季。假日期间更吸引大批民众来此休闲戏水抓蛤，但提醒民众好好爱护保护区的生态环境，让海洋资源能生生不息。公益频道许维珍深港采访报道。